大家好，今天要介绍的是使用 SOLIDWORKS 绘制出索隆的刀。那今天呢会介绍的是呢，它这个呢，我们画完之后是要运用到 3D 列印的，所以这里呢我会总共把它分成三个零件：刀柄、刀以及刀鞘。那这里呢刀鞘呢是里面是有一个空间的，所以我们的刀呢是可以放进去的。是以用这样的等比例缩小的拟真的方式呢做出这个 3D 列印以及3D 挡出来的。那这里要怎么做，其实看起来似乎是没有那么容易。那我们在使用 SOLIDWORKS 的时候呢，其实都是运用基础的入门的一些指令就可以把它做出来的。像是生成填料、除料以及复制或是近色像这类的指令呢就可以把它做出来。那怎么做，等一下后续会来做详细的讲解。这里呢会主要把它分成三个部分，一个是刀鞘，一个是刀，另外一个手柄的地方那怎么做，我们继续看下去咯。在进入教学之前呢，会建议你已经学会了 SOLIDWORKS 的入门篇，因为这样子呢有一些指令等一下听起来你才不会觉得好像那么陌生那这里有兴趣的你可以看下去，或者是说你想要更详细的你可以到 SOLIDWORKS 入门篇去观看。那首先一开始呢，我们要先画出刀的主体那这里我们要怎么做呢？那这边呢我们先做一个伸长的动作。那伸长填料呢，这边的尺寸要怎么给它呢其实我们可以去寻找一个图片，然后它图片呢尽可能的是一个正面的，然后我们去把它用草图里面的草图图源把它插入之后呢，我给大家看一下。那这边呢它有一些地方可能不是直线的，我们就运用了不规则曲线呢把这个边线给它描点出来。那描的时候呢，你可能点出来的位置不是那么正确的时候呢，你可以画完之后再去做调整这都是 OK 的。那有一些地方呢你可能要做一些调整那这边我们要记得的是，我们在画的时候呢，图片只是做一个辅助的所以不要让这个图片来限制你的画法，图片只是辅助你去把它画出来，最终要怎么画什么外形呢，还是由你决定的那这边呢像这里我让它是直线的图片只是参考而已，那这边呢就是让大家去尝试这一块大致上把这一个主体呢给它画出来。画完之后呢因为这边呢是我让它是做分开的动作那就是先伸长这一块。那这里呢这个草图呢会一直延续下去，这里第二个伸长呢我是点这个草图然后再做伸长的动作，因为这里呢会有三个封闭的草图，那这边我是没有把它修剪掉所以我这样可以去做第二个伸长。那第二个伸长呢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它的距离就会不一样那我这边呢就是使用上基准面所做出来，所以它是一个对称的那尽量以对称的方式呢，我们等一下再做一些伸长的时候会比较适合一点像这里我刚刚这个草图呢是三个，那第三个呢就是画出了这个刀的主体那大致上把它做出来是这样子。接下来呢我们要做的就是刀鞘的地方，那刀鞘这里呢我会把它分两段这边就是再重新做一个草图我给各位看一下。这里呢就是平移这个刀我让它平移是 2.5 平移完之后呢偏移然后再做伸长的动作那伸长完之后呢，这边我是没有让它是合并的，我让大家看一下它的编辑特征。编辑特征里面呢有一个地方叫合并结果，那我合并结果不要把它打勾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另外一个实体。那这边我们就是要运用多本体来辅助后续我们要做出其他的拆件。那这样子呢我做到这里呢就快完成主体的部分了。接下来呢我把这边把它除掉掉，除掉之后我再做一次伸长我让这边呢另外再画一个草图出来我给各位看一下这样子的形式另外画出来。那这边因为是一个要给它一个比例，所以我就没有让它有一个尺寸的限制这样子方便我再去做调整那这样子大致上都已经完成了。那记得呢这边刀与其刀鞘呢它是两个实体是分开的。那做到这里之后呢，我们再做一些圆角给它修饰一下外形那我们第一步呢就先做到这里咯。接下来呢要画出刀柄的部分，那这边的外形呢我们需要用一点曲面的指令来辅助那这边你如果没有学过曲面指令也没有关系，因为这边呢是蛮轻松可以学会的，看的话它看起来是不会太困难那你等一下就来观看一下其实不会太困难。那这边呢首先我们要先把这里刀柄的末端呢做出一个分割线那这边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草图
草图是这样子，是没有标注尺寸的哦，是运用一个比例的关系把它画出来哦。那这边呢，你可以去参考刚刚所插入进来那个图片来做参考，或是你直接看图片来做一个绘制哦，都可以。那这边分割线我们要怎么选取呢？从特征上面这里呢，曲线打开之后，我们会看到分割线哦，进来就可以进入这个指令。那这里呢，分割线就是选择我们刚刚那个草图。那这里分割的面呢，我们把这里全部的面都把它选取起来，因为等一下我们要运用这个分割线呢，来做出一个曲面出来。曲面是辅助我们后续的一个加厚的动作。哦，那这里呢就要做一个偏移的曲面。那偏移的量呢就是零，因为我们要拿来做一个辅助的。那我们从曲面指令这里有一个偏移曲面，哦，点进去之后呢，把这里的面都选取起来。选完之后呢，哦，它就是一个零，哦，是一个参考的。我给各位看一下这个。这边哦，就是一个偏移的，那这边也要全部选取起来，我把它隐藏起来，可能会比较清楚。好，哦，像这样子，把它偏移一个这样的曲面本体出来哦。等一下要运用这个本体呢来做加厚的动作。好，哦，那这边再来呢，我们就要给它一个加厚。我让大家看一下，加厚的话，我们一样从曲面指令这里就会有一个加厚。那我们就是选取刚刚那个曲面本体，哦，让它有一个厚度。那这边我的厚度是给它多少呢？是 0.3、哦，那它这样呢，它就会做出一个这样的厚度出来。哦，这里呢，哦，是相当方便的指令。我们很多时候呢，在画外形的时候，运用这个指令呢，会轻松很多。哦，那这边让大家去参考。那最后呢，再来做一个圆角，修饰一下外形。哦，那这边的话，哦，大致上也是 0.3 好，哦，对 ,0.3 好，哦，那这边让大家参考。接下来呢，做出手柄部分的一些外形。好，哦，我先在这个面上呢做出一个菱形，好，哦，给大家看一下。那这边一样是没有标注尺寸的，好，哦，是给它一个大约的一个外形一个比例出来。画完之后呢，我们先画出一个，然后给它一个伸长的距离。那这个距离呢，哦，一样是 0.3。 那这边呢，接下来我们要用复制的方式把这个菱形全部复制出来。那这边呢，因为这里的是一个曲线，那我们要怎么做呢？哦，那这边呢就是用曲线复制导出排列。哦，那这里我们从特征这里直线复制这里呢，我们把它打开来，我们就会看到一个曲线导出复制排列。我们把它点进去，我当大家看一下它的编辑特征。那我们所要复制的就是这一个伸长。那这个伸长选择完之后呢，哦，它这里会有选择一个边线，那我们就选择这一条边线，哦，给它一个距离，哦，或是，哦，你要复制几个，哦，那按完确定之后，它就会把这个特征呢，哦，复制出来，哦，那是相当方便的。哦，那再来呢，就是在这个地方再割出一个外形，哦，那这边就是画出一条直线出来，哦，给各位看一下。哦，是这样子，一样是没有给它尺寸。哦，那这边分割完之后呢，做法跟这个尾端，哦，是一样的，做出一个偏移的曲面，再做加厚，然后最后呢再来做圆角的修饰，哦，最主要是这样。那这里呢，哦，顺便把这边的圆角也直接把它修饰出来。哦，那这里呢是运用的是泉州的圆角，哦，给各位看一下泉州的圆角呢，我们就是选择这三个面，哦，就可以把这个圆角给它做出来。哦，那这里好，哦，让大家去尝试一下了。我们就先把手柄做到这里。接下来呢要做刀鞘的部分。那这里呢，我们在手柄的前后端呢再做出一个这样椭圆形的伸长。哦，那这边就让大家尝试一下，我就没有讲的太详细。哦，那这边呢上下都做一个椭圆的伸长。最后呢再做圆角的修饰外形。哦，把它做出这样的外形出来。哦，那这边呢我们接下来就要做刀鞘的部分。哦，那这里刀鞘呢就是另外一个实体。哦，各位如果在做除料或是加厚的时候，哦，记得要去选取它的本体，然后一样做出分割线。那这里呢分割线是这里，我让大家看一下。哦，这边目前是没有分割的，哦，是分割上半部的地方。这里我让大家看一下它的草图。那草图一样呢是一条线。哦，那这里我给它的是距离4。哦，那这样呢直接做一个分割线。哦，那这边因为做法跟刚刚的刀柄呢是一样的，所以我会做得快一点。一样在这里我们偏移一个曲面零，再来做加厚的动作。哦，给各位看一下。那这边所加厚的厚度呢，我让大家看一下是多少。哦，都是 0.3。 那做完之后呢，我们再做下半部的分割。
那这边呢，分割是这样子的，给各位看一下它的草图。它的草图是这样，那这里呢，哦，各位可以去参考它的尺寸，或者是你用自己的比例去画它，哦，都 OK 的。哦，那就是在尾端的地方割出这样的一个分割线出来。哦，分割线主要是让我们参考。然后呢，我们在选取曲面偏移的时候呢，以一个零的方式呢来参考这个曲面，那最后再做加厚。哦，那这边做法都是一样，我就直接做的比较快一点。那这边呢，我给它的加厚哦，一样都是 0.3。哦，那这边做完之后呢，哦，基本上大致上这刀鞘的地方也完成了。最后呢，我们再来做圆角的修饰，哦，把它修饰完。那这样大致上我们就已经完成喽。哦，我给各位看一下，我把这里刀鞘隐藏起来。哦，刀柄的地方，哦，以及刀我们都做完了。哦，那这样子呢，我们后续就要来做一个拆件的动作喽。那我们大家就先做到这里，接下来要对刀体呢做拆件。哦，那这边刀鞘基本上呢，它就是其中一个本体，哦，所以我们不用去做拆件。我们要拆的呢是刀以及刀柄的部分。哦，那这里呢，为什么要这样拆呢？我在后续的总结的时候会来说明一下为什么要这么做。哦，主要是运用在 3D 列印的时候会用到的。哦，那这里哦，拆件的方式哦很轻松，我们从这边呢把它除掉掉。那另一部分呢，哦，那这边是刀柄的部分，我让大家看一下刀体的部分。哦，那这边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哦，就是运用了除料的动作。我们在刀柄的地方呢，哦，那里有一个椭圆的地方，我给各位看一下。哦，那这里呢，我们就直接做一个除料的动作。哦，像这里把它除料掉，还有这里，来给各位看这个可能比较清楚一点。画出这样的一个外形出来，把它除料掉。那这边呢，基本上就是哦，把刀柄的部分呢给移除掉了。好，那移除完之后呢，因为它刀的地方会有一些颜色，哦，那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呢会做出一些除料的动作来辅助一个它特征的外形。好，未来我们在做 3D 列印哦，在涂颜色的时候会更轻松一点。哦，那这边是运用偏移的图源，哦，把它偏移过来，然后跟参考这边的边线，哦，把它做出这样的一个封闭曲线出来，然后最后呢把它做一个伸长的动作。除料完之后，两边再做近色，哦，那它就会有这样的一个外形出来。哦，那这样子呢，刀跟刀柄的部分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拆开来，哦，变成这样的一个形式。好，哦，所以我们这个河道一文字呢，总共是三个零件。哦，那这边让大家去尝试喽。最后呢，来总结一下，那为什么我们画完之后需要把刀体给它拆成两件事呢？主要是因为说我们在列印 3D 列印的时候，我们的刀柄基本上，哦，如果你有使用过 3D 列印呢，我们可能会让它是直立的印，因为这样印出来以 Z 轴来修饰外形的话，哦，它整个外形会比较漂亮。可是因为这里呢，它是属于长形的，所以我们在列印的时候，容易在越高处的时候会有杠杆原理，可能会有倒塌的情形。哦，所以那我们把它做了拆件呢，第一个刀柄它的成功率就会变高。第二个呢，刀的部分如果失败的话，我们的所耗费的材料以及时间呢就不会那么多。哦，那这边呢，当然列印的时候会有一些建议的一个摆放的角度。这边如果你有兴趣了，你可以参考影片底下，哦，会有放置我们怎么把这个 3D 列印的物件把它制作出来。哦，那边会有列印的摆放角度以及怎么做出来的示范。哦，那有兴趣的可以去那边观看一下。好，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边为止了，我们就期待下一次的分享吧，拜拜。